你以为台式炸鸡就是咸酥鸡吗？错，这间完全颠覆你的想象，全台唯一自创的酱料炸鸡店就在台中鸡蹦。今天就来开箱他们的酱料炸鸡。有没有揪我自己来吃呢？无辣不欢，有没有？来啦，加啦，来都来了，很大只呢，蒸一下这个酱啦，哦，开心呢，很辣呢。哦，真的是好吃的，它的酱很够味，然后要配这个生洋葱哦，它的灵魂不能少。我喜欢它的酱哎，这是什么口味？香辣美极，吃了会美极吗？再敢吃这个金沙起司酱料鸡，咸蛋黄口味的，超级重。重口味的会喜欢哎，这个也好吃哎，它的那个金沙味很浓哎。来都来了，一腿堡一定要吃的啊，他们的新口味。哦，它的这个皮是炸挂包，可是吃起来不会很油腻。他们的鸡肉超大块的，来掀起来给你们看。哇哦，哇哦，它是鸡蹦独家特制的青酱口味哦。朋友们，你们来要先点他们这个奶油酥饼，他们这两个酥饼很特别啊，看它这边还撒一点点那个盐巴，咸甜的口感。这炸鸡还做这么浮夸，我还是第一次看到，赶快揪朋友一起来吃爆鸡蹦吧！